大家好，我们在新闻明律师事务所，欢迎来到我们的讲座。我们这一个视频的题目是绿卡和签证申请有错误怎么办？ Perfect 完美的事情有的时候是没有的，在很多情况下，比如说呢，有的书籍包括圣经，有的呢这个印刷中间也有这个拼写啊文字啊个别的错误。平常呢我们在工作中的时候呢也会有这个那个拼写书写抄写材料啊方面的，当然这个错误有大有小，所以呢我的申请人在美国比如办理绿卡或者办理签证，这个材料中呢也可能会有错误。那么遇到这种情况应该怎么来处理呢？这有的错误呢是申请人方面造成的，有的呢是移民局方面造成的，那我们下面呢具体来看一下。如果是申请人方面的错误呢，是严重的还是只是形式方面的简单的，是 material 的还是 not。 那比如说申请人不管是申请签证还是绿卡，简历或者是我的材料上面呢有我发表的论文题目写错了，为什么会这样呢？那有的论文你从开始提交到发表，可能呢这中间题目更改过几回，有的时候呢题目拼写有错误，或者呢我原来工作的公司我这个入职时间离职的时间写错了几个月，或者我曾经居住的地方有这样的错误等等。这些方面的简单的错误嘛，你可以给移民局发信提出要更正，或者呢有的时候如果收到了移民局要补充材料的通知 RFE， 在回复 RFE 的时候也可以相应的更正过来。如果是 I-485 的申请呢，那么大家知道现在一般呢在批准以前有一个 interview 面谈的过程，你在面谈的时候呢那讲到比如说在表格上填写了我过去五年都住在什么地方，哎，面谈的时候呢一般移民官还会问到你，这个时候就可以解释一下说啊，我原来填的地方有一个 typo 啊，有这个无心的错误啊，我这里希望改正过来，居住的住址的这个历史记录是这样的，说明白就好了。那如果是比较重大一些的错误呢，那相对来说比较少见，但是有的时候也会有，比如说学位，然后发表的文章具体有没有过发表这篇文章啊，然后数量等等，还有呢工资的水平等等。那如果是会影响到这个申请的结果的，那应该怎么办呢？那当然你从发现的时候起嘛，哎，应该还是尽快的及时的联系移民局啊，提出要这个更正。有一个实际的例子，比如说呢曾经有一位申请人提交了 I-485 绿卡的申请过后呢，他才想起来说呢他曾经是党员啊，然后很多年前，所以呢他忘记了这个事情，后来才意识到呢说要修改，然后呢这个申请人才第一次联系到我们说485已经交了，我们能不能帮助他提供一个这个修改。那么我们相应的呢写了一封信，更改过的表格不用再另外交485的费用，交给移民局说做这个更正，移民局在收到以后呢过了一段时间也顺利的批准了这位申请人的绿卡申请。有的时候呢会有一些申请人问我们说原来啊写的地方呢有些写错了的，比如说学校啊问我，或者是公司里哎这个调查表，或者呢是我签证的时候填写的信息，或者是我以前向移民局提交的别的申请填写的信息，比如我的像前面提到党员身份啊，或者曾经有被捕的记录，有的时候很简单是我在公园里比如说这条路不让走，我没看到牌子，结果呢后来我收到了这么一个警察给我的一个 ticket 啊，也算是被捕的记录，或者有的人有家庭暴力等等，说我原来没写，那我现在要写就和我原来填写的表格内容不一致了，那我应该不应该写？那当然应该写上的，在注意到意识到说以前有填写的错误，在新的表格新的申请里面这个填写的内容当然应当和事实保持一致，而不是和以前填写的保持一致。那么从另一方面呢，我们还想强调一下，就是说如果申请人过去呢比如说有这个像前面提到家庭暴力啊等等，或者因为别的原因被逮捕的记录啊，或者是别的身份方面的情况，那么不应当隐瞒，要不然的话呢可能会有更不好的后果。举一个例子，根据移民局上诉办公室公布的判例，有这么一个例子，有一位来自土耳其的申请人，他呢曾经在美国未经许可工作过一段时间。那么这个事情呢本来可大可小，大家知道在美国有上千万的所谓叫无证移民或者叫非法移民，对吧，入境美国呢都没有经过检查，可能翻越边境就进来了，对吧，那很多人一直在美国，而且呢其中也有很大数量后来拿到了美国的身份。
但是呢，这一位申请人呢，他后来又做了两件事。一个呢，他离开美国，后来又申请签证的时候，专门提到，他说，没有在美国有这个未经许可工作的情况。另外呢，他在入境以后申请绿卡的时候呢，先提交了一个他宣誓的这么一个 statement， 一个说明，说从来没有违反我签证身份的问题，没有未经许可工作的问题。交了这个说明以后，过了一段时间，然后他又交了另外一份有签字有宣誓的说内容相反的这说明，其实还是有这个违反身份的记录的。那这样呢，移民局就讲到呢，你这个违反身份记录本身是一回事，但是呢宣誓的情况下你讲的不是事实，那这个呢是一个更严重的问题，相应的呢这个人的绿卡申请就遇到了很大的麻烦。这个是移民局公布的这么一个案例，是吧？类似的我们可以知道，比如说举一个例子，美国的前总统克林顿，他和洛文斯基的关系本身是一件事情，但是另外呢，那在国会调查的时候他没有承认关系，然后误导了这个国会，那么因此呢他的律师执照资格后来呢被他原来所在的州吊销了相当几年的时间。所以我们在这里讲到，如果说有的人过去的这个历史，或者说如果填表错误，这个都没有关系，你可以修改过来，有一个合理的解释就可以。但是呢我们认为不应当隐瞒，是吧？那比如说呢，有的人可能没有考虑到有这些风险，比如如果今后几十年里中国的情况出现变化，那么有的这个比如党员的名单可以公众查询到，像过去的东德一样。或者呢，如果有的地方这个数据库被黑客攻入了，名单泄露了，或者呢有的领导啊，比如说把这名单带到美国公布或者提交给相关的部门，或者呢说党中央为了杜绝两面人的情况公布党员的名单让公众监督，或者说有的个人参加了植树啊献血啊会议啊义务劳动啊扶贫啊获奖啊，有这种新闻报道，你自己都不一定知道，但是呢可能有这样的情况。那么如果隐瞒真实情况呢，你以后几十年可能都要为此担心，不值得。所以呢总体来说不管是无心之失还是其他原因造成过去申请记录中有错误，发现以后还是应该及时更改过来。那么这里说到的是申请人方面的错误，另外呢移民局有的时候也会有一些错误，移民局呢会不停地雇佣新的工作人员，有一些新手尤其是面对海量的各种申请转换签证身份的移民的等等很多具体情况，有的时候呢移民局会有一些错误，比如说我们曾经经历过有一个例子，收到了一份要求补充材料的通知 RFE， 然后呢申请人的名字是对的，但是申请号码是错误的，和申请人原来的号码对不上，那么最后呢经过我们向移民局说明情况，移民局发现并且承认了这个问题，批准了这个申请。那么有的时候呢这个申请人的姓名这个拼写也会有错误，我们曾经前一段有这个情况，收到了一份批准书，但是申请人的名字写错了，我们联系了移民局，很快就发了一份新的批准书，把名字更正过来了。或者呢有的时候申请人这个优先日期 priority date 然后也有印错的，因为申请人有不止一份申请，按说呢他应当有资格按照最早的这个优先日期来算，但有时候移民局没有写上这个呢，当然我们可以更改，但是即使不更改呢，你到后来比如说交485的时候，你把几份140这个申请都附上，那么解释一下应当也是可以的。或者呢有的人的这个申请提交以后呢错误的被退回，移民局说你这个排期还没有到，或者说你这个申请应当收费但是你没有交费，遇到这种情况呢也可以回复并且呢引用相应的法律法规移民局的规定表格说明的条文，你可以附上这个原文 highlight 出来告知移民局的工作人员。或者呢有的时候有人收到了绿卡或者 EAD 卡，但是发现上面姓名拼写或者出生日期等等有错误，那么怎么办呢？你可以在网上填写一个表格，我们可以显示这个网站的地址 URL， 然后呢你在网上提交以后，一般来说这个也可以得到更改。所以呢错误呢有的时候也是日常生活中经常出现的事情啊，可大可小，那你这个相应的及时采取行动改正过来就可以。如果有更多问题可以联系我们，谢谢。